花花加油！花花加油！加油！花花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志飞。 加油加油加油！周志斐进步怎么那么大呀？难道传言都是真的？石欢欢果然改变了他。周总，周总，周总，加油！石总，加油！周总，加油！石总，加油！周总，加油！周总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快到了！加油加油！ 刘总，加油！师总，加油！周总，加油！师总。 <laughs> 周总，我的生命肯定行的、啊。各位，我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：石花花是我周志斐的女朋友，我周志斐是石花花的男朋友。 你们怎么一点都不惊讶、啊？哎、我们早就知了。哎，周总、苏总，还祝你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啊！不是、啊，同总，你是比是在笑呀？啊啊 是吗？对呀，我们还一直在自己找糖吃。哎呀，你们就没有眼力见儿？花花，你说一下，你们两个什么什么好应呀？哎，这题我会，他俩同居了。真的吗？真的找到你们两个人怎么会有小孩的？不会吧？你们先走，等我一下。啊啊好。你样花花呀，喜欢男孩还是女孩？花你说说看，是不是个？小兰。 走啊，庆功宴！啊，我就不去了，我学校还有事儿。小安我和花花在一起了。我知道啊，恭喜你啊，哥哥，终于找到自己的另一半。从小到大，只要是你喜欢的东西，哥哥都会让给你。但是花花，我谁都不会让。 哎，哥，你想哪儿去了？我祝福你跟花花，而且我也好久没看哥这么开心了，我也很开心。嗯，那改天来家里面，让嫂子给你做好吃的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嗯。 石花花是我周志斐的女朋友，我周志斐是石花花的男朋友。花花，等一下我。